好，现在要来更换的是 W208 CLK722.6 自排变速箱的油。那上次已经有更换过滤芯，那当然有看到一些漏油迹象，所以这一次一并处理掉。
叫巴黎。好，现在来上扭力，每一根螺丝要上八个牛顿米。泄油口螺丝20牛顿米，
到这边的话就是把变速箱油底壳锁回去，那接下来等一下要开始加注自排变速箱油，那自排变速箱油的型号是236.14的变速箱油。